大家好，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。为什么会有一个这么特别的视角呢？因为今天阿伦才来到西岳跑，我要来爬山了、啊，带大家一起来爬山。我来看看前前面的情况是怎么样吧。今天四月十号早上八点。 来到了西雷帕，今天想要登上西雷帕的第一个山头，带大家一起去看看吧，觉得很好玩哦。先让大家大家看一看这个地图，我现在的位置就是在这里的位置。<coughs> 所以要上上上到这里，应该是二号这样子一个地方吧。好，今天就要沿着这个紫色的路线，哎、欸，这个是粉色的路线，四百米再上到这里吧。好，话不多说，马上行动。开始。 这个 c 列胖呢，其实距离阿瑞台架只有可能不到一公里的距离了，走路都能够过来，所以也算是非常的幸运，有一个这样子可以休闲的好地方。其实还有很多呃计划在展开哦，看起来也不懂事，什么可能是一个小小的花园吧？ 这段上山的路呢，还是这种柏油路哦，非常的平坦，没有太大的难度，什么人都应该能够慢慢的走上来吧。最近这一个山，这个吊，这个桥。 感觉装修重建弄得七七八八了，很快又有一个新的观景点。现在进入的是这种石头路了，而且它的坡度也比较大。 其实离住宅区还蛮靠近的。这也是阿润才第一次用登山杖来爬山，就感觉帮助蛮大，可以缓解一下脚步的压力。 首先来到第一个山头，哇哦！可以看到好远哦。啊，哇！这里风景也是很不错、啊，大家看一看吧。哦。 其实也不用花费太多时间，五到十分钟而已。好，继续下一个陡坡。没有想象中这么困难。哎呀，前面呢就是我的目的地——一个瞭望台哦。 所以呢，那只要步行十分钟就可以来到这个瞭望、啊、台了。让我们来看一看吧。搭建的还很结实。哦。三百六十度看一看这个漂亮的西岳山第一个山头。 这里呢，还有一个像是滑板，大家看不到，有一个像滑板这样的东西，我们一起滑一滑看吧。不、哦，还蛮过瘾的哦，小孩子一定会喜欢。好，第一次登顶，算成功了。耶、yeah.，好，现在开始下山喽。 坐这个滑梯溜下去爽一爽吧！啊、哦哦哦哦，喜欢大自然的朋友应该会喜欢来这里吧。非常、嗯、靠近城市，嗯，远处看去还可以看到那个古莱山哦，就在那个空落的后面，看到吗？有一个山。嗯、好，我们现在要下山了。 早，morning，morning。早上人也不多，可能是周日的关系吧。感觉这里会更高一点，我们再看一看吧。可以看到很远很远的地方哦。看到吗？应该是新山市区吧，搞不好也是新加坡，也不太清楚。 好，继续下山。从这个方向看过去呢，就是那个一口锅站的那个位置了。非常的舒服，有一些槟榔树，绿绿的。 看有没有时间去冰一个山顶，看一看。招，一分山仗不只是上山有用哦，下山其实也可以，很好的缓冲那一种。 膝盖的顿挫感。又回到这个桥的地方，好，我们从超第二个山头继续进发。 就是这一个吊桥咯，也不算吊桥了哦，就是一个桥，看起来还没完全完工，还不能够上去。哦，其实有很多条路哎，这边有一条，那里也有一条，一条好吧，就随便选一条。 这些山头呢，就点像一个树林哦，看到吗？阳光这样子射进来，也很漂亮哦。大家看一下。 很快了，第二个山头，抵达了。下一次带上无人机来这里飞一飞，想看一看整个西山的长什么样。嗯、哦，这里就是另一个山头喽。非常大太阳啊！没有什么很特别的景色。 这是一个纯粹让你可以很方便的接近大自然，运动动，运动动，流个汗，这样的个地方，满头大汗，记得要随身带一条擦汗布，不后、嗯、把自己着凉了，感冒就不好了。流汗就要赶快把汗给抹掉。 要开始下去了，好，跟在这里运动的人打打招呼，也蛮开心的。就是有很多条岔路，比如说，这里有条往下山的路。 很久很久以前，我们一家大小来的时候，就是走了一些不了解的路，结果去到一些很陡峭的这种斜坡，走得好累好累。那时候孩子还小，又要抱又要下很斜的那个斜坡，嗯，所以现在就乖乖不敢乱走。 至少今天超过了我的预期，给取到两个山头，算是很满意了。现在就要下山喽，锻炼也不需要把自己搞得太累，不然一整天下来，别的事情都做不了，就不值得了。 非常的靠近住宅区哦。登山杖，登山杖呢，最推荐的用法还是两根一起用哦，左右平衡。下山的时候，其实缓冲有非常大的帮助。膝盖目前没有任何的不适。 啊，很快又来到桥这里咯。上回这一个柏油路，就要把这个塑料脚套给套回去，不然后就会有咔咔咔的声音，很、嗯、吵。下面登山杖下面呢，啊，它是一个钢的材质。下山。 这里呢，就可以听得到马路的车声哦。比较靠近路的那种车没有花太多的时间，流了一身汗，很舒服啊！嗯、很期待哟、哦，这里不懂要。 建一个什么出来？世界怕一直以来都有一些比较新鲜的东西出现，还蛮令人期待的。就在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大自然的大公园旁边，真的也非常的感恩哦。 好，我们下去再看一看刚才的那两座山到底在哪里？前面这辆车呢，就是 p 帕的工作人员，地方的工作的车辆了，成功。 啊，所以呢，我们是从这个一号这里上上上，来到这个刚才的分岔路，就去了这个二号的山头，就是那个比较空旷的地带。然后再走一点点就到了这里，那个有亭子的地方。然后呢，刚才有一个小路可以直接下到这个停车场哦。 那阿伦才刚才也走上了这一个橙色的这一条，应该是大概到了这个地方吧，这个地方，然后再绕回去。所以呢，今天就走了黄色、粉红色、橙色这样子的一个路段。然后这里呢，就有一条小路可以下到这里吧。好，下一次呢，可能就要走这个蓝色的这个路段。 也不知道怎么走了、啊，蓝色、浅蓝色，再从这个紫色来到停车场，再走回来吧。哇，看到吗？这里呢就有更远的这个整个山路了。哇，非常有挑战性哦。这一个湖看得出吗？鸡爪湖，看得像，看起来是不是很像一个鸡的脚？鸡爪湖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大概走到这里喽。 好，所以今天去到的是不给二、不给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，总共有这么多个山哦。不给万呢，没有看到，好奇怪啊。好，就是这样喽。好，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，带你来西岳帕走走看看哦。今天我们成功去到了两到三个山头哦，不给二跟不给三。 很开心啊！好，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。阿润才在 YouTube 上在影片也两年多喽，目前大概有接近两千八百个订阅哦。所以呢，还要看，还要靠大家多多支持哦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，为你带来的系列爬爬山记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拜拜，下次见。